边，还用来来又去去，有太多的记忆，快乐悲伤小提示，甲因无成对，眼中害我饮落去，谁知影你伫倒位？特别寒冷的冬天，放着一杯乌咖啡，想体会为什么你会这爱这个味。苦苦的咖啡，投资幸福的香气，饮落才知死苦拢无甜。咱做阵去一暝，咱做阵去一年，滋味是有偌甜，痛苦有偌甜。问我我想你，问我剩偌多勇气，连风中雨中伊伫对，我伊伫对。咱做阵去一暝。谢谢李子俊。好，我们请雅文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来，李李长，漂漂，高强大汉，配着安尼的美女伫边啊，甲你伴舞。我的目睭干那看到跳舞的人，拢无在条看到你呢。因为我觉得他们的舞蹈很出色，你编舞编刚好有芭蕾舞的味道。我觉得这不简单呢，因为妈妈们他们要跳的都是广场舞比较多，但是为了这首歌特别编安的舞，然后 很有特色的舞蹈，我觉得 很棒，可见您的用心。那李李长，你的歌声真结实，真扎实，但是你的歌声是属于较硬开的，较硬开较直接的，所以你在唱这个歌的时候，那个曲度较不够，但是不代表说没曲度就没那个深情，同款是深情，但是就是一种较男子汉的深情的代表，我觉得都很不错。今天的展现很好哦，哦，天秤座今天哎呦很有希望哈、哦。马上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啊，我两个一起讲好了。我觉得你们两个哦，刚好是那个天秤的极端，一个是靠一种性格在唱这首歌，一个是靠认真在唱这首歌，就是很认真在练这个歌。我相信哦，俊元，你在就是练习唱你要比赛的歌哦，一定很认真，但是就是认真过了头，就是太认真的时候，就是会觉得听这个歌呢，好像少了一点，让我们进入这个歌的一个情境，好像就只有在听你很用力、很痛苦的在唱歌，哦，你要留一点空间给我们，不要唱得太满，啊，一样的就是子俊呢。你最大的感觉就是你的号召力，你知道吗？你站在这个四个舞群嘛，对不对？是，站在这四个舞群前面呢，你就像是一个完全僵硬的木头，然后让我就是不由自主的哦，就是反正，可是你很奇怪，你很僵硬哦，有一种深情呢，就是就掉地的深情，但是这整个画面呢，就让我觉得这就是李长哥比赛的一个画面，就是有一个团队。然后因为那个唱歌这件事情，大家一起在那边训练，然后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气氛，我觉得这个是很厉害的气氛。谢谢老师。
西流袂散，你就来离开我。情投意袂合，勉强要创啥？无心莫感叹，无爱船山，自由想开我，你我无相交叉。今夜我用伤心的脚步声，跳出迷乱的情歌。今夜我的目屎已经流干，一杯烧酒都情疼。孤单的车车，孤单的车车，都一杯孤单。孤单的车车，孤单的车车，都一杯孤单。谢谢大家。